我们的地球是一颗美丽的蓝色星球，依靠着太阳的能量，地球上的生物才得以生存。太阳是太阳系的核心，如果乘坐宇宙飞船，从太阳以光速向着宇宙飞去，我们会看到宇宙中什么场景呢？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宇宙片场。从太阳以光速向着宇宙飞去，大约3分钟后，我们就会来到第一站水星。水星和太阳的平均距离大约为5790万公里，它是太阳系最小的一颗行星，也是距离太阳最近的一颗天体。6分钟后，我们会到达太阳系最热的行星金星。由于恐怖的温室效应，金星把大量的热量都留在了大气层内，以至于表面温度最高可达500多摄氏度。再飞行2分20秒的时间，我们将到达地球，一颗蔚蓝色的天体，这就是我们赖以生存的家园。地球表面71%都被海洋所覆盖，而这片海洋也是生命之源。迄今为止，地球仍是人类目前已知唯一拥有生命的天体。从地球再飞行4分20秒，我们就会来到火星。美国富豪马斯克的火星移民计划为我们展示了人类伟大的宜居梦想。从太阳出发43分12秒后，我们将到达太阳系内除太阳以外最大的一颗天体木星。木星是一颗巨大的气态行星，它的直径达到了14.3万公里，体积大约为地球的1316倍。继续飞行37分钟后，我们将会看到一颗拥有着巨大光环的天体土星，是太阳系最具梦幻的一颗天体，它被称为太阳系最美的行星。在土星附近看我们的地球，就是这样的效果。从太阳飞行2小时40分钟后，我们将到达天王星。天王星其实也有一个光环，它的自转轴倾角达到了98度，看起来就像是一颗躺着旋转的星球。4小时10分后，我们将到达海王星。海王星距离太阳45亿公里，是太阳系内最远的一颗行星。1年之后，我们将到达太阳系的边缘，开始摆脱太阳的引力。4.22年之后，我们将来到距离太阳最近的恒星比邻星。比邻星是一颗红矮星，虽然比邻星我们无法用肉眼看到，但它却是天空中最著名的恒星之一。光速飞行10万年后，我们将会看到整个银河系的全貌。100万年之后，我们会看到更多类似于银河系这样的星系。在这里你会发现，类似银河系这样的星系多如牛毛。持续飞行930亿光年，我们将到达可观测宇宙范围的边界，而对于边界之外，我们却一无所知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觉得视频还不错，就分享给其他小伙伴们吧。不要忘了点赞、收藏、关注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